大家好，我们现在开始学习第四讲的第二节，共产党宣言的形成。共产党宣言无疑是一个伟大的政治文献，那么它是如何形成的呢？其实啊，由于年代久远和文献很多文献都散佚了，所以在相当长一段时间里啊，人们对它的形成只有一些说法、一些推测，但缺乏足够的文献支持，无法形成一个定论。直到1968年，随着一份古老的文献的偶然的被发现，人们确凿无疑地搞清楚了它的形成过程。在这一节里，我们就来学习讲解这一形成过程。1968年呢，人们在当时的联邦德国，也就是西德的一个档案馆里，发现了共产主义者同盟一位早期活动家的一批文件。在这批文献档案中间呢，发现了一份手稿，名字叫做共产主义信条草案。那么这一份手稿呢，除了个别字句和签名之外呢，都出自恩格斯的手笔。那么最后经过复杂的考证，人们最后确定，这就是传说了很久的共产主义者同盟第一次代表大会讨论通过的一份供大家通信讨论的纲领性文件，也就是共产党宣言的第一个稿本。所以呢，到了那个时候，人们就明确了，我们今天所看到的共产党宣言经历了三个阶段，有三个不同时期的稿本，分别是1847年6月恩格斯撰写的共产主义信条草案，1847年11月恩格斯撰写的共产主义原理，以及马克思恩格斯撰写1848年1月马克思修改定稿的共产党宣言。我们首先来看共产主义信条草案。那么根据专家的考证呢，共产主义信条草案应当创作于1847年6月，也就是共产主义者同盟第一次代表大会之前，后来呢就作为纲领草案之一啊，不是唯一，而是之一提交给了大会。那么这个草案篇幅不大，翻译成中文大概也就是3500字吧，采用的是一问一答的这样的一种欧洲人非常熟悉的叫做教义问答题的形式，对22个与共产主义有关的问题进行了解答。那么这22个问题大体分为3组，前6个问题为1组，主要涉及的是你怎么理解共产主义啊，如果你是共产主义你会怎么办呢、啊、怎么实现自己的目标啊，等等等等，这样一系列的问题。第7至第12个问题为第2组，主要涉及的是无产阶级的产生和它的本质啊，什么是无产阶级啊，无产阶级是不是一向就有啊，等等等等，这样的问题。最后10个问题为第3组，主要涉及的就是共产主义的必然性以及革命的基本原则问题，比如说你们认为用什么样的方法才能实现从目前的状况到财产公有制的过渡呢，实现了民主之后你们会采取什么措施呢，你们怎么打算实现这些措施呢，等等。共产主义信条草案确凿无疑是恩格斯的手笔，但是它是恩格斯写的，是不是就意味着它是恩格斯撰写的呢？人们对此是有过怀疑和争论的，理由主要是2点。第一，它采取的是教义问答题这样的形式呢，具有非常明显的基督教的宗教色彩，这让人呢就会发现什么呢？就会和历史唯物主义那样一种科学精神相距很远。第二呢，它的理论上呢尚未彻底摆脱所谓人性论历史观的影响，与历史唯物主义存在明显的距离。我们看到，其实在创作德意志形态的时候，马克思恩格斯就说，共产主义对我们来说不是应当确立的状况，不是现实应当与之相适应的理想，我们成为共产主义的是那种消灭现存状况的现实的运动，这个运动的条件是由现有的前提产生的。也就是说，马克思恩格斯在此之前认为共产主义是现实运动的现实的结果，它的基础是现实的运动，这个运动就应该就是指的是生产方式为基础的物质生产的运动。但是我们看到在共产主义信条草案中间呢，他却认为共产主义有2个基础，哪两个呢？一个是历史的，他认为共产主义理想社会制度建立在因发展工业、农业、贸易和殖民而产生的大量的生产力和生活资料的基础之上，
建立在因使用机器、化学方法和其他辅助手段而使生产力和生活质量无限增长的可能性的基础之上。这个呢，和马斯恩格斯在德意形态中间的表述呢有差异，但似乎比较接近。但是另外一个基础是什么呢？另外一个基础是人性的。信条草案说，在每一个人的意识或感觉中都存在着这样的原理，他们是颠扑不破的原则，是整个历史发展的结果，是无需加以论证的。这令人很吃惊，因为这种观点恰恰和马斯恩格斯早已批判过的真正的社会主义是一脉相承。现在呢，人们已经非常肯定的明确，共产主义信条草案的确是恩格斯撰写的，不过呢，它是恩格斯与共产主义者同盟原有指导思想进行斗争和妥协的结果。首先，当时为共产主义者同盟撰写纲领草案的不止一个人，除了马斯恩格斯还有什么呢？还有一批真正的社会主义者，所以双方的理论竞争客观上是存在。我们已经说过，真正的社会主义思潮在共产主义的同盟中间原本是有相当的影响的。第二呢，就是对于马克思之前刚刚发动的对一个真正社会主义的就是克利盖的批判，共产主义者同盟当时的大多数领导人其实是不满意的，甚至是反对的。最后呢，共产主义同盟绝大多数成员，我们必须看到出身手工业者，他们的有文化但不是特别的高，对于他们而言，教义问答题是他们最熟悉的，因而也是最能接受的一种题材。对于这一点，恩格斯不得不有所考虑。但是呢，好就好在共产主义同盟已经开始接受马克思主义主张，所以我们看到恩格斯做出的妥协并不大，而且主要存在于我们前面已经说过的第一组的前六个问题之中，而到了第二组、第三组问题中间，历史唯物主义已经得到了明确有力的贯彻。对于自己所写的这样的一个折中妥协的共产主义信条草案，恩格斯显然不满意。所以我们看到啊，在同时期的一些书信、后来的一些历史回忆中间，恩格斯都没有提及这个草案。第二呢，共产主义原理。那么根据共产主义者同盟第一次代表大会的决议，包括恩格斯撰写的共产主义信条草案在内的几种纲领草案被邮寄分发给各地的支部进行讨论，那么呢，讨论的结果啊并不那么令人乐观。也就是说，正确的思想并没有为人民群众所接受，不那么正确的思想似乎还在大行其道，这促使恩格斯改写草案。结果就是什么呢？结果就是1947年11月前后完成的共产主义原理。共产主义原理沿袭了信条草案那种教义问答题，但是内容显著增加。一个是什么呢？问题从22个增加到了25个，更重要的是篇幅从3500字增加到了现在的18500字。那么我们通过内容的对比啊，还是可以清晰的看到这两个文件之间还是存在着清晰的继承关系的。但是理论上，恩格斯已经不再妥协，开始彻底贯彻历史唯物主义的原则，开始从无产阶级解放条件的角度来论证共产党人的基本纲领。他明确地说，共产主义是关于无产阶级解放的条件的学说，并且针对无产阶级的产生的社会历史条件以及资本主义的发展必然导致无产阶级革命呢这样一些东西进行了论述，指出可以把所有这些弊病完全归咎于已经不适应当前情况的社会制度，而通过建立新的社会制度来彻底铲除这些弊病的手段已经具备。共产主义原理有两个信条草案没有的问题，分别是第24，共产主义者和社会主义者有什么区别，第25，共产主义者怎样对待现有的其他政党。毫无疑问，这两个以前没有的问题就是为了回应共产主义者同盟内部的指导思想之争。第3呢，就是共产党宣言。在1847年11月底12月初马斯恩格斯都参加的这个共产主义者同盟第二次代表大会上，同盟最后接受了
马克思主张把推翻资产阶级政权，建立无产阶级统治，消灭旧的以阶级统治为基础的资产阶级社会和建立没有阶级没有私有制的社会作为自己的纲领，并且委托马斯恩格斯起草一个准备公布的周详的理论和实践的大纲。会议结束之后，马斯先期回到了布鲁塞尔，之后呢，恩格斯又专门到了布鲁塞尔一次，与马斯根据共产主义原理讨论确定了新党纲的基本方案，并且呢创作了初稿。但是他们最后商量的结果呢，就是由马克思最后来负责修改定稿共产党宣言。不过我们看到，由于当时忙于另外一个任务，也就是关于自由贸易的演说啊，这个演说呢是马斯在1848年1月9日在布鲁塞尔的一个民主协会的大会上发表，后来在2月初就是以法文的形式呢出版了。所以我们看到，实际上是在1847年12月底到1848年1月上旬啊，马斯其实都在忙着关于自由贸易演说，直到1月下旬他才完成共产党宣言的定稿，然后呢邮寄给了在伦敦的通盟中央，随即复印。所以我们现在看来，如果要以马克思实际用于修改定稿的时间算，共产党宣言确实可以说是一个急救章。但是呢，我们不能这么看问题。如果我们把共产主义信条草案、共产主义原理和共产党宣言这个三个阶段、三个稿本联系起来看，那你就不难看出啊，共产党宣言实际上是厚积薄发的产物，是马克思恩格斯在创立历史唯物主义之后与各种社会主义思潮进行针锋相对的斗争过程中间呢凝结而成的一些纲领性思想的一种科学表达。它从历史发展和阶级解放、工人运动和共产主义内在统一的角度，科学论证了共产党人的基本纲领的必然性和正当性，从而为共产主义运动奠定了科学的基础，为共产主义运动的健康发展指明了方向。